变化是人生的甘味，擦亮镜子，看清自己，品味人生。阅读能让你充实，知识能帮你谋生，只有智慧能圆满你的人生。周末炼金术，听众大家好，欢迎回到周末炼金术，我是金木聪。我们今天跟大家谈的这本书叫《茶之书》，副标是日本文化的神髓所在，是远足文化今年出版的新书、这本书其实是这个100多年前是一位日本的这个美学专家叫冈崩天心写的那我们今天请来的呢是日本的专家辜正峰先生他跟我们谈一谈他在美学方面跟文化方面一直有很深入的研究那我们今天请他来谈谈《茶之书》这本书。辜先生您好。主持人金先生，各位听众大家好。辜先生，这本书不是在谈茶嘛是其实是在谈文化跟美学对茶道，因为还有背后是跟日本的历史文化以及日本跟西方的这个互动是有关系的当然也牵涉到中国跟西方的一个互动因为这茶呢其实是遣唐使呢从中国带回来的还包括以前的中医的按摩穴道啦针灸啦还有这个中医对对对日本后来把它改名叫汉医这个中药叫汉药在日本现在也是可以供保 也有用中医中药所以茶最早是被当作日常生活的饮料唐朝开始的时候嘛最早了那到唐朝的时候它变成好像一个修养性情的一种这个闲暇娱乐因为茶还是让人家感到一种心灵的这种清静啦那么大家喝茶呢可以谈谈心啦大家尽量坦诚去交流啦是然后这个茶后来到了宋朝就到了诗歌的境界了这个 宋朝的文士就很喜欢这个吟诗吟诗作对啊都是以跟茶有的都文化的交流可是到日本就更被发扬光大了变成一个茶道了那我看这个作者冈仓天心先生您要不要介绍一下他因为他真是蛮有趣的一个人物对他本身出生在横滨那么横滨其实就是跟西方这个互动呢是比较关系的这个地方是其实他会写这本书为什么用英文写呢其实应该是跟日本的历史发展有关系他出生于横滨呢主要是1853年呢日本呢面对美国东印度舰队的这个船长裴里呢他率领了4条黑船要日本开关什么叫开关呢因为德川家康在1603年呢那么他在大阪的夏之镇东之镇呢就打败了丰臣家族所以呢掌握这个日本的政权他生怕这个天主教徒来作乱天主教徒其实葡萄牙西班牙帝国主义的这个间谍就来这边日本受刑吧他其实他们德川已经知道他们准备要攻打日本了那么如果不把这些基督教赶走呢那么将来或许日本就变成殖民地德川大概不会你让当历史的罪人所以后来就怎么样等于是闭关就是接近260年的德川政权呢等于只跟荷兰以及中国朝鲜这三个国家有互动而已其他国家全部都闭关就不准他们互动所以日本人的神国幻想呢日本人的神国幻想呢就是在德川的这个政权呢因为等于是建立起来所以德川呢其实当然有贡献就是建立日本那种很主体性的文化比如说他们的浮世绘他们的茶道他们的和服他们的卡布奇可是德川也害死了日本人因为让日本人很封闭闭关日本人的心里有一种封闭的心态就是德川塑造出来就是德川政权那不得不开关因为美国的这个武力很强你不开关呢那么你日本大概一定是打败了因为其实在日本战国时代呢日本的铁炮呢日本的炮弹呢是在数量全世界是排行前几名可是他们智慧武功就是要和平是
那面对美国他无法抵挡，只要开关。所以那个时候日本到了明治维新时代的时候就有很一派是主张西化的，对对对，没错。那冈仓天心还很有趣了，他是东京大学第一届的毕业生，那高材生，他是高材生，所以他是主张要保留这个东洋的文化，可是他自己有这种在美国生活的经验，他在美国 Boston 的这个美术馆主管过这个日本跟中国的文化部门，他负责这个，所以他写这本书是用英文写的。那一本可是这本书是翻成英文，其实有西班牙文还有其他欧洲都有翻，因为他介绍了东方的文化嘛，尤其是东洋的文化了，他最主要。那可是呢他是翻成英文五十年以后才翻成日文回到日本。对对，他会翻成其他的欧洲语言呢，其实英语世界其实是很强势的，强势语言。对，像村上春树就讲说他要进军国际文坛，就是要先在纽约出版他的英文翻译，所以他做到了，所以他的英文小说在纽约出版之后呢，那么就换成了很多国家而言，甚至在俄罗斯都是畅销书啊。是，所以冈仓天心的本身是有那种大东亚的思想啊，他觉得应该是说东方的文化其实是比西方强的，他其实有这个骄傲感。他在书里面我看他有特别提到说，其实亚洲的文化最主要是受到印度文化，好，一个喜马拉雅山隔了两个文化，一个是印度文化，一个是中国文化，对对对，这两者文化他觉得都是强调和平与爱，那比西方的这种强势文化，这种侵略文化他觉得是 要好，对。但是在一开始刚刚天心有提到很有趣，我刚刚提到德川家族，德川的政权它其实是一个和平的政权，接近260年，可是冈仓天心就认为西方人把德川这个时代当成野蛮人，反而日本在打赢日俄战争之后变成是什么，被西方人看成是文明人，这很有趣。就是冈仓天心那种其实就是一种文化的这种认知不一样，因为基督教西方这个基督教国家呢，他认为基督教之外的国家其实野蛮人，这是帝国主义殖民的思想，对不对？所以要施以教化，要教化，要救你们，因为你们是野蛮。所以他那书里面一句话很符合您刚刚讲，他就是说，因为我们日本人，那就是东洋文化里面哈，崇拜的是这种艺术了哈，跟文化。对，你们西方人看起来觉得我们文化很幼稚，对，但是因为我们打赢了日俄战争哈，你就反而觉得我们是文明哈。他说，如果哈这个所谓挤入文明之国是要靠战争的声誉的话，我们宁愿屈就你们所谓的野蛮之邦，所以你看他在书中这句话其实是很强烈的一个批评。因为日本其实在日俄战争是当英国跟美国的小弟，是帮英国跟美国帝国主义呢去阻挡俄罗斯从北方南下东北，他其实帮他打仗，可是因为俄罗斯在19世纪境内那一代犹太人惹火了犹太家族 Rothschild 家族，所以 Rothschild 家族呢在英国其实有拿钱赞助日本，有赞助日本去打这个战争。所以冈仓天心写的这本茶之书英文讲的 Book of Tea 这本书里面，其实他是在介绍茶道了哈，他其实强调茶道其实是日本文化的精髓之一了哈。他说，因为他强调是这种和谐、慈悲，然后一种美学，所以我看他在书中提到，就是说，茶道就是把这个你每天这种平庸无奇的生活中一种文化美的仪式是一个追求美学的一种文化仪式哈，那这是其实影响到他说到日本的不管是艺术啦、建筑啦，还有绘画，所有的很多的文化发展都受到茶道的影响，是不是？对对对。那因为这个茶呢，其实一开始我们也稍微提一下，我们刚刚有稍微提到，就是说冈仓天心他认为，尽管西方文化跟东方文化呢有各种不同的认识，可是茶变成一个结合点，可以很和谐的连接东方跟西方这个两种不同的文化。但是很有趣的是，其实茶呢，那么在这本书一开始他也有提到欧洲人如何
传承这个中国的这个茶，比如说从马可波罗以及后来荷兰东印度公司以及英国，我觉得英国是比较有趣的。英国为什么值得一提呢？这本茶书也有提到，比如说英国呢，他们后来为什么发展下午茶，发展他们的英国茶，为什么英国咖啡厅后来没落呢？因为十七世纪中期呢，英国伦敦的咖啡厅其实有3000家，那咖啡厅呢一开始是什么？他只卖咖啡，还也在卖中国的绿茶跟红茶，这是民间在推广这个茶。可是在上流社会呢，宫廷就是1660年复辟，隔两年呢，查理二世就迎娶了葡萄牙的凯瑟琳公主。凯瑟琳公主就是很喜欢中国的东西，喜欢中国的古董茶道、这茶器、瓷器，还有因为葡萄牙的殖民地在巴西有产砂糖，砂糖以前很昂贵，就是上流阶级 才能够享用，他陪嫁过来来英国了，是一船的这个砂糖啊，它不是金条银条啊，所以查理二世就看了也很难过，怎么会这个，其实那是很昂贵，所以两边上流阶社会以及民间呢的推广这个茶叶，那后来还有一些走私的船，对，所以茶这个东西在冈仓天心的描写之中，其实中国的诗人把它形容说是一体翡翠中的泡沫了、那他强调就是说你像茶他拿来跟酒了，跟咖啡跟可可来比哈，他就觉得茶其实是在一个洁白如玉的这种瓷杯之中，有琥珀色的液体哈，你能够静静的把心安定下来，去啜饮一下哈，你整个人就好像被这个洁净化了哈。然后所以其实等一下我们稍后会谈一下，就是说茶跟宗教里面的道家跟禅宗哦，其实在他书中有很详细介绍，两个中间有很密切的关系了哈。那这个茶呢，基本上在他们眼中是一个不完全之物了哈。但是茶道的精神就是把这个不完全之物啊，你把它变成完美哈，那是靠你的修行了哈。就对茶，他里面书里面介绍，我们等一下请您多谈一谈他的这个茶室啊，因为茶室。我不晓得您对茶道的研究怎么样，我是外行啊。那他也谈到了这些茶的这个大师啊，茶道的大师，那也谈到了跟中国之间茶的渊源嘛，因为茶从这个各种的这种所谓的最早的这种团茶啦，到后来的粉茶啦，就像日本我们最常看的绿茶就是粉茶嘛，日本的就抹茶抹茶啦，后来发展成抹茶什么巧克力啊，抹茶冰淇淋啊，对对对对，什么之类的、大家都很爱啊、很夯啊，在台湾对啊，对对，那个就是变化多端了、好，我们休息一下回来再跟大家继续谈茶之书这本书、I like 103 I like radio，回到周末炼金术，我们今天请到的是作家辜正峰先生，跟我们来谈这个日本的这个美学大师啊、他被认为是美国对不起，是日本的这个美学的这个先驱了哈、他写的这本书是100多年前用英文写的，叫做《茶之书》哈。顾兄，他谈到了就是说这个茶道是美的一种实践哈，就像我刚刚讲，他是在平庸无奇日常生活中去崇拜美的一种类似宗教的仪式啊，因为他们有非常虔诚的心哈。那他觉得他的美学观念，您是不是可以多谈一下？因为他觉得这个所谓的美，不是那种我们认为高不可攀的那种抽象的美，而是在你日常生活中有一些很平常的东西哈，你就要从中间去找到美学哈，你去享受它，欣赏，远离这种权力，远离这种纷争，汲汲营营的这种斗争，因为他千利休会发展这一套呢，或是千利休茶道大师，对对，还有之前的那个幕府将军。因为日本的战国时代是日本最可怕的时代，就是他昏昏渺渺呢就要面对死亡，因为打来打去啊，因为等于是日本各地的军阀各自为政啊，因为他们要争权夺利、所以他昏昏渺渺 都要面对死亡，昏昏渺渺都很紧张恐惧，所以你进入这个庭园，进入这个茶室呢，你就开始跟外界那种纷纷扰扰的战争世界、死亡世界隔离，其实隔离就等于是说心开始有一种慢慢的平静下来，其实这就是一种美，一种生活的美，
生活的美不是说啊穿的盔甲漂漂亮亮的、嗯、哼哼哼不是，或是旌旗、哦、战争的那个旗子很漂亮啊什么、嗯、不是这样而已。对，它里面形容就是说因为茶道嘛，刚您讲的茶道追随的境界就您讲的这样，所以他说你一个懂茶道的人你就会懂得这个人间的风情了。哦，对对，然后 你就能够有这种所谓的贵族式的精神，不是追求物质的这个高潮嘛。所以他讲到日本有一句什么我不会念那个日文的，他说有茶气跟这个人茶气过剩、哦、对对对，茶气过剩的比较躁动，没有茶气就是说比较呆板僵化这开始。你说他两个，一个是没有茶气，一个是茶气过动、哎、对对对，那没有茶气的人意思就是说你不懂得这个所谓优雅的风情，对对对，不懂得欣赏文化艺术，比较呆板比较死板，正经八百，他讲正经八百、啊、正经八百变成是说就是做事情生活就比较没弹性了、嗯、对，那茶气过剩就是比较躁动啊，一天到晚就是噼里啪啦一直讲话讲不停啊，独揽、嗯、话题啊、嗯欸、不愿意去跟人家互动、嗯、不愿意沟通、嗯、大概就这个意思。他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他是茶气过剩，其实他是对美学只有一些粗糙的了解了，那但是他又没有经过人事的琢磨，所以对人世间的历练是不够的。像日本人就是很重视这个文化、嗯、就是日本人有一个名词叫文化战略、嗯、哼哼，文化战略就是像织田信长、嗯、哼，就是丰臣秀吉之前那个织田信长，他就是把这个茶道呢茶会当作一种、嗯、怎么样呢，一种跟底下武将沟通的一种、嗯、哼哼，一种方式，就像罗马人喜欢在浴场、嗯哦、谈论政治文化，是、嗯、法国人法国贵妇在沙龙谈论这个文艺、嗯、那织田信长是用这个茶会来谈论这个政治啦、嗯、人生啦，以及他这种文化潜力的掌握、嗯、比如说哎、底下大将战争有功劳，他就送你一个很有名的很赞的一个茶器、嗯哼哼哎、有些是中国有些是日本做的、嗯哼哎、就是很有趣、啊、那你要开茶会要收他准许、哦对哎、要跟他申请，所以、哎、这个立休是先做他的茶头，对对对，后来才被丰臣秀吉延揽过去。像那个郭台铭先生前几年在界、嗯、有一个界叫 Sakai， 就是、嗯去收购这个生保公司，就是在借这个地方、嗯、那时候是织田信长他等于是什么非常推崇了一个自由港自由城市、嗯、因为那一边呢是很多老外有外国商人、嗯、因为你打仗那些生意人进口商军火商呢、嗯、是进口洋枪洋炮、嗯、织田信长就是靠是里面的商人进口洋枪洋炮、嗯、所以因为打仗需要武力啊，需要 武器啊、嗯哎、所以有三个茶头，一个叫金井中久、嗯、一个叫金田中吉，另外一个就是千利休、嗯、那这三个都是其实都商人、嗯、千利休他本身也是一个中盘商、嗯、他有仓库在租人家、嗯嗯、所以您要不要多谈谈这个千利休，因为千利休被日本人封为茶圣、茶神、啊、茶仙、哦、所有好听的大概都有这个 title。 对，他到底您要不要谈一谈他的这个背景生平？千利休呢一开始他其实、是一个小生意人，那经济状况也不是很好啊，因为然后他有一阵子经济不好呢，然后可能生意做得不是很好，然后他就把收藏了一些古董就卖给别人。那后来织田信长有提拔他，因为织田信长经常呢率领了他部下到这个界呢去收购古董、嗯、很多古董是有一些日本的这种陶艺大师做的，那么有一些是从中国进口、嗯、像那种瓷器啦古董字画织田信长就要去买、嗯、那千利休 也带了很多东西去卖给他、啊、那织田信长觉得、欸、这个人还算有品味，嗯哼，文化修养很高，所以也把他提升为茶头，就三个茶头让他主持茶会。对对对对对，那这个茶会其实是织田信长在界这边呢等于是一种秘密的进士会议、嗯、因为他以前被武田信玄打败、嗯、他是忍了十年，他进口了很多洋枪，后来他跟德川家康合作把武田信玄的儿子打败，所以织田信长是靠这个。所以我刚刚有提到
德川呢让日本人很封闭，可是之前织田信长但是西化，他非常崇拜耶稣会的神父，他不远千里来这边传教，穿得破破烂烂，他非常推崇天主教，因为天主教是等于是西方文艺复兴的象征啊，所以他是西化派，所以日本人的心理是徘徊于德川家康跟织田信长，一个是开放一个封闭，拉扯跑来跑去，对，好，我们休息一下回来再多谈一下这个千利休啊，这位被日本人号称茶圣茶仙茶神的大师啊，因为他后来的下场也是出人意外。欢迎回到周末炼金术，我们今天请到的是辜振峰先生来跟我们谈《茶之书》这本书哈。辜兄，刚刚您谈到了这个日本的茶，被誉为茶神的千利休哈，他曾经是备受尊崇的这个茶道大师嘛哈。不过他的下场啊，蛮戏剧化的。你要不要谈？再继续谈一下他的这个过程？对，那我们先谈千利休，因为在织田信长之后，织田信长就是在本能寺这边就切腹嘛。那千利休就其实他躲在这个界这边啊。那后来。那个丰臣秀吉就从那个边区，因为他去跟毛利家族打仗，就很快的就回到这个京都，那就等于是打败了这个本能寺这边的叛变，这个就是明智光秀。那后来织田信长底下有一个大将叫柴田胜家，就是丰臣秀吉也跟他对接，因为要争夺主导权嘛。那在天王山这边有一个妙喜庵，等于要宣战了嘛，集结部队。千利休就在这边弄一个茶室，就让丰臣秀吉呢，就在这边喝个茶，清静一下。就是一开始就从这里开始。那么千利休很厉害，他把这个很小的供奉阿弥陀佛的一个小的这个庙室呢，很快的就把它弄成一个茶室这样。那其实内部空间就只有两叠榻榻米，两片榻榻米，就。很有趣，就是说他很快的就把它设计出来，在很快的时间。那千利休呢，他受到这本书有提到，比如说道家跟这个禅的这个影响，中国这个禅学的禅宗的影响，就强调这个简朴啊，强调简朴，是因为当时大家就在流行这种中国高档的古董，瓷器字画。那千利休认为这个其实是违反这个简朴之道，所以千利休开始呢，请一些陶艺大师呢做这种比较黑色、比较简朴的、没有色彩很强烈的这种茶器呀、有一个非常有名叫黑热茶碗了、所以很有趣啊。是，他里面强调的哈，您刚刚讲简朴嘛哈，他说除了这个茶室之中哦，一切都是简朴哈，然后除了这个茶道里面用的那个茶帚哈是新的以外哈，跟这个洁白的这个麻布哈，其他是越陈旧越好，都没有崭新的东西哈，这个是强调他的简朴，返璞归真了哈，主要强调干净，不要有灰尘，然后一进去呢，不到八米。高的这个门，你要很下气呢，等于是也强调你的谦卑嘛，对不对？对对对，身体也不管你身份高或低，你就是要弯腰都可以这样进去。所以他的这个茶室就像您刚刚讲，小小大概两个榻榻米嘛，对对对，大概四个人到五个人最多哈。对对对对，那里面书中还提到一个牵牛花的故事，对对对，您要不谈一谈这个牵牛花？就是说，因为丰臣秀吉。成为天下人之后，天下人的意思就是掌握日本的权力嘛，最高权力。就是说啊，他知道这个千利休呢，这个田野呢种很多牵牛花，他想要去观赏。那千利休就很会跟他玩游戏，就是等到那一天这个秀吉来了之后呢，就把牵牛花全部摘下来，只有剩下一朵呢放在这个茶室里面。那这个等于是象征是什么？象征就是说，你是天下人，权力最高了，就是一朵花而已。又让他很惊讶，让他有一种高兴，这是一开始的。对。可是他每次跟他玩的游戏都不太一样。后来大概很多传言，也就是人家讲小话，在丰臣秀吉讲了很多哈。我看书中我会去查了一下，后来就被赐死哈。对对对对，命他切腹。命令他切腹，切腹，切腹，对对对。所以他最后的下场，为什么原因呢？好像也众说纷纭嘛。我先讲两年前那个日本大和剧真田丸，真田丸，因为
丰臣秀吉要掌握天下之前的那一战，就是跟北条家族。他跟北条家族，当然德川家康也有帮他，就一起去打嘛。那已经攻陷了这个家族呢，北条家族等于占领他们的地方小田连。那么他去他们的金口库呢，发现有一些铅块，铅块就是做炮弹的材料，是有铅利修的家徽啊，就是等于通敌嘛，对 对, 对，通敌。所以这个丰臣秀吉底下那个等于是他旁边最高级的这个秘书啊，执行长幕僚石田三成发现，就去跟丰臣秀吉讲，丰臣秀吉就赐他死，赐死啊，就是命他切腹。这当然只是其中一个说法，因为千里秀他本身其实他也蛮的做行李啊，生意人、啊、自己也是一家的嘛，只不过日本的生意人就喜欢最后境界就是文化嘛，他想要当一个文化人。那另外呢，刚刚主持人今天谈到的就是说茶室这个问题，就我刚刚讲千里的话，后来丰臣秀吉在茶会的时候呢，比如说千里秀还没进来的时候，他在这个、等于是一个花瓶当中呢插一朵野菊，那他要看千里秀怎么回应。那千里秀呢就没跟他讲话，在茶会结束呢就把野菊拿了就走了，就不甩他，都没回应就拿了走。就有这个说法，就丰臣秀吉不爽了、你这就是不太礼貌，对对，大概有藐视的意思啊，对对对，刺伤他的自尊。对，然后另外，因为丰臣秀吉跟千里秀走得太近了，旁边那些人当然会嫉妒啊，会说：“是不是跟千里秀在茶会当中给你下毒啊？”对对对，我有在南美嘛，一定南美的，我看每个朝代都一样。另外一个说法就是说，千里秀认为这种茶道最高级的款待，对不对？款待我们说英文叫 hospitality 嘛，就是陌生人跟陌生人碰面有敌意就款待嘛。他认为款最高的境界呢，款待最高的境界在茶道当中，就是在两叠榻榻米当中呢，面对面，面对面不可以说谎话，要很坦诚的去交心，交心灵的交流。对对，你如果讲谎话，这么一个近的距离呢，你的脸部表情会露馅，你一定是表情怪怪，你说谎就不行，而且这个空间呢容不得你说谎，你自然而然就会有一种坦诚的交流。 那因为在战国时代大家就尔虞我诈嘛，很难得有心灵交流，那心灵交流其实是很好了，对不对？也是解除身心的这个压力。那有一次茶会呢，千里秀把这个黑色茶碗，黑色茶碗在这种有点暗又有点明的柔和的灯光当中呢，就拿这个款待他。可是他感觉有一点好像有一种潜力真空的状态，就是那种黑黑的感觉，好像很虚空的状态，就像我刚刚提到，就是说透道家那个禅宗的影响，有点虚幻的东西，让他觉得我、这个天下人好像变得渺小，对，跟他比起来好像跟你这个平民出身的千里秀一样，我已经变身成最高潜力者啦、等于是第一步，这样像其实是等于是皇帝一样，对对，太格啊、不爽啊，他说伴君如伴虎，其实很辛苦啦，就赐他切腹自杀。好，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再回来继续谈茶之书这本书。 I like 103, I like radio。 欢迎回到周末炼金术，我们刚才谈到了这个所谓的立修大师，他的茶室崇尚的是简朴嘛，哈，其实他们说茶室他们修建的时候就不是用来传给子孙的，它只是一个暂时是临时性的，来大家交心的，像您讲的，然后来怡情养性的嘛，修养自己，然后崇尚美学，所以它有庭园还有玄关，就您讲要弯下身来要谦卑嘛。你要不要谈一谈，我不知道您对茶室的这种里面谈，包括花的布置，您刚刚有提到哈，他对整个茶道之中啊，他注重的是什么？因为他们讲茶道是一种美学哈，怎么去表现它的美学这样？就是最重要，就是说不论贫富贵贱，进气呢，大家地位都一样，就是有一点像以前那个部落社会在拜神一样，等于是大家都没有阶级，大家可以互相这个什么交流。然后呢，他这个花呢也不会到处都布置花，花也是用一朵两朵，没有那么华丽，它也是一个陪衬。
那虽然两叠半，可是它上面凹凸不平，用直子做了那种天棒了哈，是看起来就很广阔，因为它有凹进去有凸出来的地方，所以它那个空间呢就感觉呢虽然窄，可是你往上看呢又有一种广阔的一种感觉，然后三个等于是三片的窗户，大小不一，那这个结构就是很特别，而且这是千利休他自己，等于是什么？他自己研发出来了，研发出来这个很有趣、啊，然后也是日本把中国的这个文化加以应用，变成独创的。因为中国在唐代的时候也有一个茶圣、叫陆羽、他写《茶经》嘛，其实他也是把茶发扬光大，也是一个非常有个性的人、他就是这个特立独行、然后自己去研究茶道几十年了、他不是茶道，他就研究茶，对对对、他写了茶经嘛、但是中国因为他的问题就是一天到晚打仗、尤其是宋 朝变来变去、对，那我刚刚提到德川政权，那是大约260年、他其实一个在一个和平的时代，所以他发展了很多文化、比如说像茶道以后来的胡适会啊，和胡歌舞伎，到明治维新之后呢，甚至影响了欧洲人。是，所以茶室他们又称为净空之物，像您讲，就是要简朴，不要摆太多繁复的这种古董啊，或者什么这种去炫耀的这种古物嘛，对对 对。然后又叫喜爱之物，喜爱之物意思是说你可以表现你自己喜爱的艺术品味。对对对。所以这本书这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观点，就讲到对美的鉴赏能力了哈。您要不要谈一谈他强调这个美的鉴赏能力，从您自己的观点来看，美的鉴赏能力是什么？我们讲说这个人有没有美的鉴赏能力，我觉得还是只要强调用这种茶室啊茶道的这种概念来呈现的一种美，等于是说简单来讲就极简风格了。你说极简，简单呢是比复杂还复杂、然后他把它变成极简风格，就像后来的苹果，对，贾博士后来也很喜欢日本的文化，就这样，就是极简风格。那我们顺便谈到也是一种美。对，我们谈到说人要有美的鉴赏能力，要怎么样才会让自己有美的鉴赏能力？我看他书里强调的就是说，你要懂得让你的心变虚道家的。对对对，这个是道家跟后来禅宗的精神。然后你才能够跟这个大师的杰作，他的暗示，他的隐喻啊，才能够打动你。有没有这么高深？我的意思是说，对我们一般人来讲，太深了，所以茶室书这本书其实从头到尾，它最主要是要讲到东方的文化，然后东方的美学。因为东方文化其实日本、中国一样，它就是比较，就是外面大自然是一个大宇宙，我们身体是一个小宇宙，是天人合一嘛，天人相应、天不是神的意思，天就是大自然的意思，要跟大自然调和。 对，我们中医的概念，日本其实把中医当成汉医也是、就是一个宇宙，大宇宙小宇宙。我们心脏是什么？心脏就是一个身体的皇帝嘛，皇帝、皇帝就是总司令，要控制，所以心要清净，当一个皇帝呢心不要乱哦。我的皇帝好像不太听话、对，我们这中国历代最高寿皇帝就是乾隆嘛，乾隆大概对绝对没有心脏血管堵塞的问题，他叫他活到事多心不烦，对对 对，少量多餐，他活到算高寿，对对对，他高寿高寿、因为他就是刚才我们讲的，好像八十了，那就是喜欢泡茶、喜欢古董字画，这种都是怡情养性、也是一种养生，喜欢跟人家题字嘛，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茶之书给各位听众最大的这个建议，就是我们刚刚顾先讲的、要懂得怡情养性、那从这个茶道之中找到自己这个跟大自然调和之道、天人合一。好，我们谢谢顾先生今天。谢谢主持人金兄，谢谢各位听众。好，谢谢。